好，我们这一节要讲求华盖星的位置。华盖是宗教星哦，它的意义我们以后再讲。好，它需要年支，跟天马星一样需要用年支。好，那一样我们记寅午戌、申子辰、巳酉丑、亥卯未这几年，很简单，它比天马更简单。华盖只会进这几个位置。寅午戌年生的人，华盖在戌宫，申子辰生的人，华盖在辰宫，好，巳酉丑年生的人，华盖在丑宫，亥卯未年生的人，华盖在未宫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寅午戌年，如果你的年支像我寅年生的，我年支为寅，所以我华盖在戌宫。申子年生的人哦，申子辰年生的人，他华盖就在辰宫，就忌最后一个位置，最后一个那个字。那辰戌走位，这都是四库。讲四木库，四木库，库位在八字讲的库位，所以申子辰年生的人在这里。华盖，巳酉丑年生的人在丑宫，亥卯未年生的人在未宫，所以华盖只会在这几个位置。好，那我们复习一下哦。寅午戌年生的人在戌宫，所以寅年、午年、戌年的人，华盖在这里。好，申子辰年生的人，华盖在辰，在这里。巳酉丑年生的人，在这里，丑宫。好，亥卯未年生的人，在这里。以上就是华盖星的排法，是不是很简单？下一节我们讲这个天啊，咸池的位置，咸池的位置。好，拜拜。